开饭了，玉米面条。哎呀，哎呀，嘟噜啊！大口吃肉，大口吃面。今天打了两个小卤，我老公打了一个茄子卤，先来一口。吃面条就得粗了，挺好吃，玉米面条行，给劲儿。老公多吃点吧，滑溜溜的，爽口。来块猪肝肉，我来一块，这个猪肝我老公烀的，挺好吃，好吃吧？嗯。家人们觉得我老公做菜有食欲的，喜欢我们小两口的，赏我们个小心心，送我们上波热门啊！谢谢家人们了。给你扒个虾去呗。来吧。太得劲了。好吃吧？嗯，来块小萝卜。尝尝这个卤，都是煎蛋卤。嗯，